WHO 跟中国相关，我想就是习主席在世界上备受检验，那所以相互取暖，这也是免不了的了。好，我想就是这次大概 WHO 这个我们的秘书长跟中国相关，我想就是习主席在世界上备受检验，那所以相互取暖，这也是免不了的了哈。那因为世界各国也很多人提案说要来彻查 WHO 在这段时间对于疫情是不是有把它做适当的一些公布跟处理，所以双方互相支持一下，我想这是应该的了哈，他们应该的了哈。大家也看到说，除了我们展现的专业跟世界有贡献的这一方面的能力之外，那事实上在世界还是存有霸权存在。为什么国际社会支持的声音这么强大？那但是还没有办法那个参与的这个最主要的原因，或者是说阻碍在哪边？那我想过去这一段时间，我们已经对外做了很多的说明，那也有很多的讨论，就是说中国对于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控制干扰，它的力道实际上是非常的强大。那即使是有很多的这些理念相近国家，以及这一次友邦全体都为我们直言，但是仍然没有办法改变世界卫生组织秘书处他们的这个态度。那如果说等到国际社会支持台湾的这个力道大到足以掩盖过中国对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控制的时候，我相信我们参与的这个机会是会越来越大。那我们也知道世界卫生组织的秘书处在受到中国干预的那个背景，就是因为在2005年中国跟世界卫生组织所签订的这个秘密的这个备忘录。那这个秘密的备忘录等于是钳制了我们台湾可以参加世界卫生大会，或者是说其他的活动机制，或者是会议的这个最主要的原因。那在这一方面，我们也必须要透过理念相近国家来做好研究让我们未来参与的机会能够提高。那第二个就是说，在这一次的大会里面时程是非常的短那所以我们台湾的这个议题如同我刚刚所说的，就是说我们会延到今年稍晚的时候，可能是秋天的时候它进行实体会议的时候才会再讨论到我们的这个案子所以说这一次的那个会议里面应该是有友邦国家或者是理念相近国家，他们都会对台湾的这个参与的议题表达支持。那整个要参与 WHA 的路还非常的长，大家也看到说，除了我们展现的专业跟世界有贡献的这一方面的能力之外，那事实上在世界还是存有霸权存在，那我们不愿意被矮化，我们愿意用我们的专业能力博取更多人的认同，我们要持续的努力。